你最近有没有发现 ChatGPT 回答复杂问题的时候变慢了？ Office 里的 Copilot 生成表格偶尔要等好几秒，甚至连你平时用来开视频会议的 Teams，AI 字幕的响应都不如半年前流畅。大多数人遇到这种情况只会抱怨一句网络不好，或者觉得 AI 模型越更越笨，转头就去忙别的事儿。但很少有人会停下来多想一步，你荧幕上这半秒钟的卡顿背后，藏着微软这家万亿科技巨头今年最撕裂、最矛盾的一场豪赌。过去一年，微软股价跌了整整25%，是7大科技巨头里表现最惨淡的那一个。随便打开一个财经论坛，都能看到有人在说 AI 故事讲完了，微软的增长见顶了，万亿市值撑不住了。但有意思的是，华尔街的机构们却在集体上调目标价，平均算下来，他们认为微软还有超过50%的上涨空间。一边是股价跌跌不休，散户恐慌出逃，一边是机构集体看多，纷纷上调预期。同样一家公司，为什么市场会给出完全相反的判断？今天这个视频，我就带你拨开层层表象，从最基础的商业常识和财报逻辑出发，搞懂微软下跌的真正原因，算清它到底值多少钱，以及不同风险偏好的人到底该在什么价格出手。看完你会明白，这根本不是什么公司基本面崩塌的生存危机，而是一家软件帝国转身变成 AI 基建巨头的转型阵痛。你也会看懂市场短期的恐慌到底错在了哪里，而长期的机会又藏在什么地方。如果觉得后面的估值逻辑和建仓区间有用，可以先收藏起来，等股价波动的时候拿出来对照着看，比天天追着盘面看消息有用得多。很多人看微软的股价跌了25%，第一反应就是公司业绩出问题了，或者 AI 的故事讲不下去了。但你真的去翻财报，就会发现微软的营收和利润其实并没有出现崩盘式的下滑，甚至企业端的订阅收入还在稳定增长。那股价为什么跌得这么狠？答案藏在2个很少有人放在一起对比的数字里。第一个数字是市盈率。按过去12个月的利润来算，微软现在的市盈率看起来已经不贵了，放在大科技公司里甚至算得上有性价比。很多新手投资者就是盯着这个数字，觉得跌了这么多，PE下来了，肯定是抄底的好机会。但第2个数字自由现金流会给你浇一盆冷水。你如果把估值锚定在公司实打实赚到手的现金上，就会发现现在的价格一点都不便宜，甚至可以说贵得离谱。这里我多解释一句，为什么自由现金流比利润更重要？利润表上的数字是可以通过会计规则调整的，比如折旧怎么算，费用怎么摊销，收入什么时候确认，都有操作的空间。但自由现金流不一样，它就是公司经营活动真正赚进来的钱，减去维持生意必须花的钱之后，剩下的可以自由支配的现金，这笔钱是真金白银躺在公司账户上的，骗不了人。那微软的问题就来了，为什么利润看起来还稳，现金流却跟不上？原因很简单，它现在花钱的速度远远超过了赚钱的速度。你印象里的微软可能还是那家卖 Windows 系统、卖 Office 办公软件的轻资产公司，一套软件做出来卖10万份和卖100万份，成本差不了多少，毛利率高得惊人，几乎是躺着赚钱。过去几十年，微软也确实靠着这一套轻资产模式攒下了厚厚的家底，成了资本市场眼里的现金牛。但现在这家现金牛正在变成一台吞金巨兽。接下来几年，微软的资本开支总额会冲到1900亿美元。1900亿是什么概念？差不多相当于把一整个美团的市值全部拿出来砸进基建里，眼睛都不眨一下。很多人对资本开支没什么概念，说白了就是公司为了扩产能、建基础设施花的大钱。就像你开一家餐馆，刚开始只做外卖，租个小厨房，买2口锅就能开张，这是轻资产。后来生意好了，你要租门面、装修，买更多灶台，建中央厨房，雇更多后厨，这些一次性砸进去的大钱就是资本开支。微软现在干的就是从外卖小店往连锁餐饮帝国升级的事。过去它卖软件相当于卖菜谱，一份菜谱复制1万份都没成本，现在它要做 AI 基建，相当于自己建整个厨房体系，从灶台到水电到食材供应链，全部要自己砸钱铺 AI 这东西，不是写几行代码就能飞起来的。你每和 ChatGPT 说一句话，背后都是成千上万张芯片在同时运算，要耗电，要散热，要占数据中心的机位。用户越多，提问越复杂，需要的算力就越多，要建的数据中心，要买的芯片也就越多。微软现在赌的就是未来 AI 的需求会持续爆发，现在砸钱把基建铺好，以后就能坐在门口收过路费。但问题是，砸钱是当下就要砸的，回报却是3-5年之后才能慢慢收回来的。
短期之内巨额的资本开支会直接吃掉公司的自由现金流，让报表看起来没那么好看。市场里很多短视的资金一看现金流承压，就觉得公司不行了，赶紧跑路，股价自然就被砸了下来。很多人觉得1900亿很多，但你放在 AI 产业的大背景里看，其实这不是微软一家在砸钱，所有的云厂商都在疯狂扩张算力。就像10几年前移动互联网爆发的时候，所有运营商都在疯狂建基站，当时大家也觉得资本开支太高，担心赚不回来，但等移动互联网真正起来之后，最早铺基建的最后都成了最大的赢家。只不过这轮 AI 基建的投入规模比当年的4G 基站还要大得多，烧钱的速度也快得多。市场一时间接受不了这种从轻资产到重资产的转变，用旧的估值逻辑去套新的商业模式，自然就会觉得价格太贵，选择用脚投票。如果说资本开支是明面上的压力，那还有一个藏在水下的风险，很多人不仅没意识到，甚至还把它当成了天大的利好，那就是微软和 OpenAI 的深度绑定。几乎所有看好微软的人都会提到他手握 OpenAI 这张王牌，觉得 ChatGPT 越火，微软的云服务、办公软件就越有竞争力，股价就该越涨。但凡事都有两面性，当你最大的增长亮点高度依赖一家不在自己全资掌控里的公司，这件事本身就是风险。你换个角度想就明白了。OpenAI 的模型迭代越快，用户量越大，需要的算力就越多，微软就要跟着砸更多的钱去建数据中心、买芯片。这就像你开了一家停车场，隔壁开了一家超级火的商场，商场生意越好，你的停车场收入越高，但你也要跟着不停扩建车位，砸进去的钱也越来越多。可一旦哪天商场的人气降下来了，你扩建的车位就会空着，前期砸的钱就要打水漂。更不用说 OpenAI 自己也在搞商业化，也在谈更多的合作方，甚至未来有没有可能独立发展都是未知数。微软现在把 AI 增长的很大一部分宝压在 OpenAI 身上，短期来看是借了东风，长期来看这就是集中度风险。单一合作方的变动就可能影响到一整条增长曲线的逻辑。而且这里还有一层很微妙的博弈， OpenAI 的模型越强大，算力消耗就越高，微软的短期成本压力就越大。但如果模型不够强，又吸引不到用户，商业化就跑不通。现在两边就是在这样的张力里往前走，到底是蜜糖先兑现，还是毒药先发作，不到落地的那一天谁都说不准。很多散户只看到了绑定 OpenAI 的好处，却没算过背后的成本和风险。这也是为什么市场一有风吹草动，股价就容易出现大波动。因为一旦大家对 OpenAI 的预期变了，微软的估值逻辑就要跟着重算。说到这里，肯定有人会想起去年的谷歌，当时市场也是一片恐慌，说 AI 搜索会颠覆谷歌，谷歌的基本盘要没了，股价跟着跌了一大波。结果没过多久，市场反应过来 AI 不仅干不掉谷歌，反而能帮它增厚利润，股价又一路涨了回去，甚至创出了新高。很多人就觉得历史要重演了，微软现在就是去年的谷歌，等市场反应过来很快就会涨回去。但我要跟你说，别着急套模板，这两次下跌看起来像内核完全不一样。去年谷歌的下跌本质上是生存恐慌，市场担心新的技术路线会直接冲垮谷歌赖以生存的搜索基本盘，是对公司核心业务能不能存续的质疑。后来大家发现 AI 不仅颠覆不了搜索，反而能提升搜索的变现效率，恐慌解除，估值自然就修复了。但微软现在的问题根本和生存扯不上关系，它的 Office 办公生态到今天依然是企业市场里的绝对霸主，没有任何一家公司能在短时间内替代它。它的 Azure 云服务在全球市场稳稳坐在第2的位置，和 AWS 一起把持着大半壁江山。企业客户一旦把整套系统迁进去，换供应商的成本极高，粘性非常强。一家上千人的公司，所有员工都用惯了 Office， 所有的文档、表格、流程都基于微软的生态。你要换成别的系统，不仅要花大笔的迁移费，还要花几个月培训员工，中间耽误的业务损失更是没法算。这种迁移成本就是微软最硬的护城河。这些护城河到今天没有任何松动的迹象。微软不会因为 AI 转型慢了2年就活不下去，它的基本盘稳得很。它真正的考验是投入产出比的问题，也就是大家常说的 ROI， 砸出去的1900亿美元什么时候能开始产生回报？ AI 功能加进 Office 里，有多少客户愿意为 Copilot 付费？企业端的 AI 云服务增速能不能撑得起这么大的基建投入？市场现在的分歧不是微软会不会死，而是这笔1000亿级的投资到底能赚回来多少，要花多少年才能赚回来。
乐观的人觉得3-5年就能看到成效，微软会变成 AI 时代的收租工；悲观的人觉得 AI 商业化没那么快，砸进去的钱短期看不到回头钱，估值要往下压一压。所以你看，谷歌当时是情绪杀，杀完就修复；微软现在是逻辑验证期，要等业绩一点点兑现，估值才能一步步往上走。两者的下跌逻辑不一样，修复的节奏自然也不会完全一样。那华尔街为什么还集体看多？因为机构算的是长期的账。他们看的不是今年、明年的利润，而是5年、10年之后的产业格局。当微软把全球最核心的 AI 基建铺完，把所有企业客户的办公系统、云服务、开发工具全部用 AI 绑定死，它就不再是一家软件公司，而是数字时代的电力公司。以后不管你做什么 AI 应用，跑什么大模型，最终都要落到它的基建上，它就能稳稳的收基础设施的租金。这种长期的格局价值是短期的现金流波动掩盖不住的。机构现在愿意给高预期，赌的就是这个终局。讲了这么多逻辑，最终还是要落到实实在在的价格上。很多人问我，微软到底值多少钱？现在这个价格能不能买？我用2套不同的估值模型算了一遍，互相印证，给你一个可以参考的价值锚点。先讲第一套自由现金流贴现模型，也就是很多人听过的 DCF。这个模型说复杂很复杂，说简单也简单，就是把一家公司未来几十年能赚到的自由现金流，按照一定的利率折算成今天的价值，算出来的就是公司的内在价值。说白了，就是你买一家公司，本质上是买它未来能赚的所有钱，把未来的钱换算成今天值多少，再和现在的股价比一比，就知道贵不贵了。很多人觉得 DCF 模型很玄学，因为假设太多。确实，没有人能精准预测10年后的公司增速，但它的价值不在于算出一个精准的数字，而在于帮你理清逻辑，这家公司的价值到底来自哪里，哪些变量会影响它的价值，让你在股价波动的时候心里有一杆秤。我算了2种场景，第一种是极度保守的场景，假设未来几年微软的增长放缓， AI 变现的速度远低于预期，资本开支一直维持在高位，迟迟看不到回报。在这种最悲观的假设下，算出来的每股内在价值大概是363美元。这个价格相当于把所有 AI 的乐观预期全部抹掉，只算微软现有成熟业务的价值，只要微软的 Office 和 Azure 不崩，这个价格就有很强的支撑。第二种是主流机构的中性场景，假设 AI 投入逐步开始变现，企业端的 AI 订阅渗透率稳步提升，资本开支在达到峰值后逐步回落，现金流慢慢修复，在这种场景下算出来的每股内在价值大概是463美元。光靠现金流模型还不够，毕竟里面有很多假设参数，参数变一点，结果就差很多。所以我又用第2套模型做了验证，也就是市盈率对比法。我们拿同量级的科技龙头做对标，比如苹果、Meta、谷歌，看看他们的估值水平是多少，再结合微软的护城河宽度、增长确定性和行业地位，给出一个合理的市盈率区间，倒推出来的合理股价大概是469美元。2套模型，一套从公司自身的造血能力出发，一套从同行对比的市场定价出发，算出来的结果非常接近。取个平均值的话，微软当前的合理内在价值大概在每股466美元。当然，我必须说清楚，这个数字不是什么标准答案，更不是股价一定会涨到的位置。它是基于当前的行业情况、公司业绩和增长假设算出来的价值锚，是我们判断价格高低的一个参照系。未来如果公司的基本面变了，或者行业的格局变了，这个锚点也要跟着调整。但有这个锚点和没有是完全不一样的。没有锚点的人，股价涨了就觉得要上天，跌了就觉得要崩盘，完全被情绪牵着走。有了锚点，你就知道什么价格是高估，什么价格进入了合理区间，什么价格是送钱的机会。很多人一听合理价值是466美元，再看看现在的股价，觉得已经便宜了，就想满仓冲进去。我劝你别这么急。投资这件事永远要给自己留容错空间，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安全边际。市场永远是非理性的，乐观的时候会把价格炒得远高于价值，悲观的时候也会把价格砸得远低于价值。你不能总想着买在刚刚好的位置，要为自己的判断失误，为市场的极端情绪留出余地。就像你过桥，桥的承重写着10吨，你非要开10吨的车往上走，万一有点风吹草动就危险了。但你只开7吨、8吨的车，就算有意外，也有足够的缓冲空间。投资里的安全边际就是这个道理。按照不同的风险偏好，我给你划出了3个可以参考的介入区间。
如果你是偏激进的投资者，看好微软 AI 转型的长期逻辑，能接受短期10%几的波动，不想错过布局的机会，那10%的安全边际就足够了。对应下来就是每股419.4美元左右。其实现在微软的股价已经进入了这个区间，对长期资金来说，从这个位置开始分批建仓是没问题的。如果你风格更稳健，不想承担太多短期波动，想等市场的恐慌情绪释放得更充分，再慢慢布局，那可以等15%的安全边际，也就是每股396.1美元附近。到了这个位置，估值的性价比会高很多，向下的风险也相对可控，很适合分批慢慢买。如果遇到极端情况，比如大盘出现系统性的暴跌，整个市场陷入极度悲观，所有科技股都被无差别抛售，那20%安全边际对应的327.8美元就是非常罕见的黄金深坑。真到了那个价格，只要微软的基本盘没出问题，长期来看赔率会非常高。我再强调一遍，这3个价格不是让你等着抄最低点，没有人能精准买到最低点，也没有人能精准卖在最高点。真正靠谱的做法是设定好自己的安全区间，到了对应的位置就按计划分批买入，越跌越买，而不是天天盯着盘面，总想等那个最便宜的价格。很多人投资赚不到钱，不是因为算不准价值，而是总想买在最低，卖在最高，最后反而在等待中错过了机会，或者在追涨中套在了高位。当然，说了这么多机会，风险我们也不能回避，投资从来都是概率游戏，没有100%确定的事。微软这笔投资也有几个必须盯着的风险点，第一个就是刚才提到的 AI 商业化不及预期的风险。现在所有的乐观预期都建立在企业愿意为 AI 工具付费， AI 能持续提升微软的客单价和收入增速之上。但如果后面企业发现 AI 工具没那么好用，带来的效率提升覆盖不了成本，付费意愿降下来，那微软的 AI 收入增速就会打折扣。之前砸的基建产能利用率也上不去， ROI 兑现的时间就要往后拖。第二个是竞争风险， AI 基建这条赛道不是只有微软在做，谷歌、亚马逊都在砸钱建自己的算力底座，都在抢企业客户。如果微软的 AI 服务竞争力跟不上，或者竞争对手用低价抢市场，那不仅收入增速会受影响，利润率也可能被压缩。第三个是宏观层面的风险，如果高利率维持的时间比大家预期的更久，美联储降息的节奏放慢，那整个成长股的估值都会承压。就算微软的基本面没问题，估值中枢也可能被整体往下压，股价修复的时间会被拉长。这些风险不是一定会发生，但你必须知道它们的存在，不能只盯着上涨的空间，却忽略了下跌的可能。真正成熟的投资者做决策之前都会先想清楚最坏的情况是什么，自己能不能承受，再去考虑赚多少钱。说到这里，其实多空双方的核心逻辑都已经摆出来了。空头盯着的是当下的现金流压力、巨额的资本开支和不确定的 ROI， 觉得微软这波下跌才刚开始， AI 故事迟早要破功。多头盯着的是长期的产业格局、深厚的护城河和 AI 基建的终局价值，觉得现在就是转型阵痛期，越跌越是长期布局的好机会，你站在哪一边？你觉得微软这波下跌是短期情绪带来的黄金坑，还是长期逻辑转向的开始？可以把你的判断和理由留在评论区，我们一起讨论。最后我们再回到最开始的那个小问题，为什么 ChatGPT 会变慢？因为整个 AI 行业都在以超出所有人预期的速度往前跑，用户的需求爆发得太快，基建的扩建速度暂时还没跟上。你感受到的每一次卡顿背后都是正在加班加点建设的数据中心，是源源不断采购的芯片，是整个行业狂奔的脚印。微软今天正在经历的就是这样一个狂奔中的阵痛期，它要从一家躺着赚钱的软件公司转身变成一家重资产的 AI 基建公司，这个过程不可能舒服，不可能没有波动，报表也不可能一直好看。但对长期投资者来说，最有价值的机会往往就藏在这种转型的阵痛里。当市场只盯着短期的现金流下滑，恐慌着抛售的时候，你如果能看到5年、10年之后的产业格局，看到这家公司正在铺的那条 AI 高速公路，你就会明白，短期的下跌其实是在给长期的收益让空间投资到最后赚的永远是认知的钱。你能看到多远的未来，就能赚到多远的钱。大多数人只会盯着明天的涨跌，被 K 线和消息牵着情绪走，但少数人会盯着产业的本质，盯着公司的价值，在别人恐慌的时候慢慢布局，在别人疯狂的时候从容离场。
如果你也想做后者，想在美股市场里用常识和逻辑赚钱，不想被市场噪音带着跑，可以继续关注这个频道。我会持续拆解这些大公司的底层逻辑，帮你把复杂的财报和产业趋势翻译成普通人能听懂的常识，一起在市场里慢慢积累认知和财富。最后和大家说清楚，今天聊的所有内容都只是我的个人观点和信息分享，不构成任何专业的投资、金融或其他专业建议。投资本身就伴随风险，每个人的资金情况和风险承受能力都不一样，做任何决策之前都请结合自身情况理性判断。有疑问的地方记得咨询专业人士。